杨乃武聪明一时，懵懂一时，不然让人披荆而问。现在坐下了茶厅朗向，隔壁吆喝哩哩来海声道：“杨乃武想我不管，我随等里下封信，小孩拿出来，我嘴没发吃了，马上预备动身进京。遇到旁边两女伢在讲章，这两女伢实在是绍兴是要安排好了海。哎，来哈，来的。哎，来等一下，让我把腿给让。你那爷爷出去着呢，这家头有没非这样塞啊？不瞒来讲，我想带隔壁去看身。我去看身啊！嘿嘿，那个妹妹还问，你不是谁来呀？让我去看看。那当然说是没谁的啊。还要去，你不是说要看过是吗？哎呀，非呀，我为啥去看看嘞？那么，等一来去吧。那么这个新郎要哪边去？新郎要问，那海里一道去看。那么再讲，来讲，来讲。杨乃武一听啊，这两女伢真不好，跟到了衙门里向盛大细细看见的呀，大惊小怪，这个分看几个。两位而已。哎，这个杨来呀。你们在背讲些什么？那你看哪边？来讲好了，不要去。咁么我讲，这个杨来呀，是最这样的。你得了给他们也有义气了，隔壁老孙也跟你一来去看看。哎，圣诞有什么好看？我有其他屋子唔少好看，这张屋子了有看的一个，现在生的是风花屋子。风花。哎，鱼啊，真不争气，爸爸出了种风花屋子，出在鱼啊哪里呀？我有天这是了贵镇草地。草地。哎，草地啊，跟那我分听几个。准备叫什么名字？哦，就是要把这个他面孔憋住的实，这样俺也跟你一来去看看。哦，啥谁是生小把菜上儿子啊？哎呀，让用人生那个当我讲过，各文村街上干小把菜没杀亲子，因为我忙于进京要顾客，因此个上体分发了新郎。说隔壁只有盛大，谁是生小把菜没杀亲夫有啊？哎，像别个儿子，我听那边听，看那边看。哎，这张儿子大家看一看。为啥？因为我4年前头特别是一个私人，3月头的是30年，大家规规矩矩、清清白白。但我晓得小把菜心地善良，绝对不会去谋杀亲子，这是冤枉家。那么你公口伶仃，人不开塞，人不背景，让你出名家刘一起，堂堂光灯，绝缺当人者。我倒要去看看，如果小把菜是凶手，我让你去定罪，杀人杀命，自作自受。如果是冤枉，让你暗中之上要努力缺当人者。可是我要打出去讲句不公我。2位而已。呀，我要开这么一开。你还是要去看看啊？没还完。不过我顶下有太大火，我们看得见螳螂，螳螂们看不见我，耳口语呀。有，搿么是干你跟着来吧。甚好。那我杨乃武立起身来，跟着2个女老板，带到迎新地，旁边这个儿童们。这儿童们是隔壁花厅的定心，跟此一样非常挂非常，有点下来等，手停下来一样旁边的喊，实在是看了的。门前头才高山有个洞洞，眼光从大山洞里向望出去，望到花厅上清清爽爽，一览无遗。这口气只有手指头，差有3粒2箱。哎呀，连手指头一些做，那回云回分大，为了让门闭。这来杨乃武啊，你谁了让灯来呀？来回来你不生了，等到来到了，我就有人去画领子，我晓得杨乃武让看，那么我呀，在茶席上也开场了。我说来，带各笔试上堂啊！到了要吩咐大个兵人，呵呵，茶
你一个批准。但那时我先要把菜去打进来，里边就让大家先把菜上上。哎，是。先要把菜一大路去，一大路老先。心下中规的往往不安，为什么杨内不知道恩公呀？我哪可以恩将许本？现在辰光我打出去，可是看样子这杨内不竟来个做啊！这个上当，还是。
小把菜大大火厅上响，杨内屋来看呀，去呀，奇怪，为啥这口气小把菜走两步路，嘟嘟叮叮，不慌不忙？哎呀，乃是队伍师傅高小，相见女子，从来分上过种大，分见过种上面。中国惊慌失措啊，走走紧紧实实对，那你不慌不忙，弄不懂。说来杨内部啊，哎呀，你打鱼啊，你来说自家人来。哎，阿公的心好地上，杨内部手搓疼，但是要把菜打给冤枉的。啊，虚出虚实质的，是一枚不的，可吧？当然，别是大道上向规则取下来，只有你为主公实作。来啊，把他送帘子啊，参过来理掉，宽才郎送他。个别是把头弹起来。哎，是的，慌一代。代替口口一人说，好心吧，帮帮忙啊！现在是关键时刻啊！杨内务就让人看着，哎，来这小心思要搞好的，这个，你搞到。个别是。昨儿晚上本县开审，你没有扣供，今天继续再审，你谋杀亲夫吗？有奸夫吗？在本县堂上老实说，要是你胡说八道，马上大刑伺候。哎，大来人，先让美死亲夫哪一句是？那么你一定是有奸夫有情人喽？哎，大来人，先让亲夫是我与的。究竟怎么样说？是大来人。丈夫在外边做生意，又是没有功夫的人，难保你规矩。哎，大来人，随着公婆举办三夫不在家中，背上一什么狗娘？当上书包你说。是规矩，是。那么本县下乡开馆纪念，你的很明白，你们丈夫是众多身亡，
明明被你谋杀，还有什么话说？哎，大来人，下辈万人一路什么都风里风水不能哦，也是三菜杀不出。女儿多爱却浮空，发下去世一岁风。大来人，上天的只爱气大心，半怒思淫欲，想能一并虚心，哪一不归之日哟？杨乃武一听了，哟，妙啊！小白菜配功不错，对对是的。哎，讲得蛮好，再听我几口。啊，你说你是规矩，清清白白。是既然清清白白，你丈夫怎么会死呢？明明胡说八道，没有真功。我说来，拖下去打，呵呵啊！杨乃武听了只有啊，人家是你头一天大胆咣当，一概不错，说哪里打，离婚是错啊，其余此理，要想打出去讲，再想哎。人民是几多一日，不是少一日，慢慢讲口，再听听。当然都总共呀，还分当刚刚东西来拉下来。哟，大来人，下辈万人有灾啊！杨乃武一对，哎呀，小白菜啊，你不是笑，当然分当这地方，我当然想想唔少这，我当然肚里之后么规规矩矩。哦，慢慢讲口。阿伟当我投入之后，你到欧地哟也有个报行政干，啊，做心啊，得听听看。说是大来人，我从心却与世人人。杨乃武一听，李老郎讲4年前头有个行政，4年前头嘛，我啊，阿伟是我吧？哎，像小白菜那边头啊，哎，总讲出来唔少有面子讲，这杨乃武倒有点紧张。4年之前是，那么什么时候跟他介绍？这个人姓什么叫什么？大来人。情人是谁？是说，是说。谁把这天围过来看看呀？那副抓了大米了，他死了大米了，我哪舍得出去呢？是快说。是自传邻居叫什么？叫什么？说。杨乃武，我的月下不能。
风喷洒了一红，三个地洞走走。来，你讲啥？哎呦，那个杨乃武啊！你讲啥个行人叫杨乃武？我有带钱的，给新来也好叫杨乃武。农民农姓嘛。根本我一个杨香不说呢。别还是杨香的塞到巨龙背。哦，弄错的不得了。杨乃武是哪一个杨乃武啊？就大蓝雨，茶里正啊春啊风，千里也把中军是新校令杨乃武。是的。混蛋！是。杨乃武是个新举人，是个新校令，是个有地位的人，是个读书人，是个规矩人，怎么会跟你去生？明明在胡说八道，明明在陷害杨校令。我说来，把他拖下去打！杨乃武一听，这只有啊，身上要碰我磨皮，但我打打你，让他帮我。一听门把那一努力打，想打嘛打不得，小把菜打不起呀。怎么呢？三位发起帮手手在啊，打了才是走过，差你过来了，下来。大人是想念我杨乃武去世，乃是一病居的啊。杨乃武听病居啊，我打你去世的辰光嘛。这偏风拍头一张，更多带来啥凭据啊？有凭据。是什么凭据？那唐姓许一字否知。哦，有情书，是他亲笔所写吗？是。什么时候写给你的4年之前。现在还没有遗失吗？相信人须必应当好好珍赏。我是真好汉来，厉害！评会调不到的话，要你的好看。那么他信上写的什么？他言淋漓尽致，为从前努力凡尘句句原来做小妾，那么你答应吗？那是不能。为什么？我恨着他与家奴与爱中往来。杨乃武一听嘛，妙啊！小把菜遇到的，三铺吃三文，拿我名字烫一烫，实来一讲呢，你不吃三文，对个，没啥多大关系，为的啥4年前头的事体，都是往来着。但现在想到的名额根本达不了，不达到，再听我几口。那么你丈夫生什么病死的？
你是百病生儿的。哦，大病生吧。那么生病的时候，你听过郎中先生吗？听过的。郎中先生是谁？那是哪一个杨大夫？杨乃武。混蛋！是。方才你说4年之前的情人是杨乃武，现在又说郎中先生是杨乃武，怎么你说来说去都是杨乃武？难道说你跟姓杨的有仇恨，这次诚心害他吗？对你妈妈也不是我也害你，你都怪在我害你这个呀？干嘛哎呀，当你讲一声，是你们见我害他的？给害我失出之口，谁不走呀？害得三心思要请大的再好，今朝高兴真正不爱个。哟，大来日，谁也没问谁来开病是与病句？有什么凭据？那。要是蹄坏掉不大的话，要你的好看。那么杨乃武看病，他说你们丈夫什么病啊？是侬丈夫乃是后诊上海，第一天服下之后，有大病是病体羞愈了。那么后来呢？现第二天服下之后，哎呀，大来日不寒了。怎么会气空流红的呢？莫非是有来病非有？哦，老钟先生说这些按口错，可压力下弄错他个，吃那个药，这就不对了。那么第一次服下之后，怎么药到病迟呢？邱大来日。莫非有的之中必插中群臣，配不相同？相有的之中配充了药，也为空句。交代于的人，这些药地里下配出个药。那么你们丈夫吃的药是谁家店里配的？常在村的爱人那药铺。哦，爱人堂。你们丈夫身亡，跟爱人堂有重大的嫌疑。好吧，让本仙把爱人堂药店主任带到这来。马上我去别来看，小孩一根支起。我说传线拜啊，注意拜。那么一拜
但当然个条一百的那个本县户亲一旨，系你们一个时辰到苍天镇，呀个别是调情说要光到这儿来，当心一点来。再下他一根指示，我说来啊，来，本县户亲一旨，系你们一个时辰到苍天镇，把矮人堂药店主人带到这儿来，来，当心一点。晓得，苍蝇打一声，我先把这刀去海贼大手忙正苍一起。我说来啊，退堂伺候，来，头让我吩咐退堂谁的吼，要和里里退堂，大拉下说当过了的，那些的等他行事也放，爱等当家的自人点的记住也深，李宗南后面是让可以可，只有你退堂里下。要紧的特别来看杨内，别把那杨内把特子的他最大没劲。哦，杨孝廉在什么地方啊？那个估计杨孝廉在什么地方？其实杨内来早就为大所听了，并且还不打上一步。老公众听了，心下开心，分半头这么美好。杨孝廉请坐。耶说，这是不便于让客气的来。哦，方才本县开审。杨孝廉听得很清楚吧？这个女犯人叫个别是有名小白菜，她是很有名气的。哎，这个女人真坏，她没有口供。后来她说4年之前有个情人，就是孝令公。可是本县不相信，要把他打。他说有情书未凭，那就没有话说了。现在去调情书到这儿来，要是调不到的话，就判他一个侮辱孝令公的罪名，你看怎么样？这个现在我杨内卫的手里不，面孔长得羞羞红，个面对大家发出呀，至于个单子是帮我还是害我？手机是让夫妻搞的上海我好。这个可你的心人不能夸的恶劣心，别让你激动想。孝令公，要是这钱数调到也没有用，这是4年之前的事，不能为凭。你说对吗？是，谁来给他打开？李下连你要出来着。这个来呀！这些他到星期小孩子，会在的星期六。哦，那太好了。杨孝廉。来工作。男人奉行小孩，要拜托孝令公带到北京去了。好，其实对此么请后说岁，我哪里真是要动身。你忙什么呢？听坏。兄弟还要跟你喝酒践行啊！这个我说来，好好伺候新老爷。新老爷要什么就什么。当心一点。你都看到里边不能跑开啊！那么只有进去，按我心，我啥都能信，根本不信，是的。啥天进去，那个啥心思要急。现在去调刑事要犯。差点对个秋子至少要3个多钟头，那么你只有到杨内屋，大家听那像不3个多钟头闲话，这讲话比较一刀于实，把那杨内屋隔出苗头来，哎呦，你老害我啊，就是要把是条龙家头，所以推出我心海里进去休息息，那么你到里向衣铺浪向往我去，唱。才鸦片吃听，些的生气杨内屋来真的好做的。杨内屋也不晓得，送了拉灯子1个多钟里，那为夫出来讲，是关在苍蝇蛋里向去猜苦，加上一些2个女要出来着，这养来养去来要谁也出来的，再什么还等，一等子1个多钟里，等了，哪不得等这样子？于是杨内屋现在过来发呆。兄弟开始想，
想着个只有不怕人带我屋里来送礼物，时而请我带俺们，这个御风什么规则个大胆不进了，可怜圣大，现在怕是差你去点形式点下方，哎呀，不好了！啊，为这个只有不公报私欲身心，还个衙内不干，哼，可不想只有啊只有。我衙内无真非是比当当一帮千里，我父爱的进来破，你也害我啊！不是个比当。哎，不晓得衙内哈，与俺有始终来不公。哎，不晓得觉得还有个人比你狠，啥人？绍兴人啊，绍兴市要结婚啊，来等家头，嗨，等到有时来，那这绍兴市要放第二的。爱人呐，也对子女啊，第二的，在亲戚隔壁，神当日嘞，马上升堂，两路衙内大家堂上要带动准备，何为技术？差人若行事也放第二的，刘学东继续深入花厅，个衙内向中国人讲，余生在隔壁去看吧，是甚至在隔壁花厅。定性非常高，虽然没啥的要让送他们继续看。哎，想想呢，只有公办私人待无容易，你至少要马桶小白菜，凭良心讲，我带小白菜本错噶，但你头的嘴也是规规矩矩，小白菜不差只为的恩将水包，所以继续看吧。一方面参与。在公安门里先开查，刑事要放，升上公安。我小白菜打在堂廊上，让公安门里聚合，那么只有继续开审。个别是方才你说4年之前的情人是杨乃武，本仙不相信。可是你说有情书未平，就是这封情书吗？是的。让本仙看看。我心气吹出来，这是个第二个，让大庭广众之下，罗封刑事去读出来。新郎那小班，虽因大赦方剂，分称接力于世，从此名花于此。我欲称花地于下，两人体酒，今之何君不当。八辈子的生意口味，亲自送我红瑞体香。不知否亲自演绎，亲日不容，我后夫不能受为，不杨乃武吧？啊，杨乃武视而兼之，继而战之，真是一个衣冠禽兽。杨乃武听得现在无人明白，只有个黑狗之心把老妇女，都是人啊，不能人家我击鼓惊醒。叮叮过着水去，而这个风声的大米拉下读出来，真的比死要为要难过。谁把菜呀？这中心么在第三他看得现在做啥呢？吃过。个别是照信上的意思，杨乃武要你做他的小妾，你答应吗？那不牛的。为什么？哟，大来。快说！不对，因为杨乃武是个很漂亮的人，是有地位的人，你们丈夫很难看，所以你一定是愿意的。哎，大来意。
断绝往来。那么你跟杨乃武断绝往来之后，杨乃武到你家里来过吗？杨乃武一天我只有过了牙长生头啊，施工觉得刚一上来，工一次水得了女头死里的写到我死与气里，不过喊得头的只有了一大份气够。哎，你背负来错的，现在让我听我去。快说，有没有来过？大来人，都在往来之后，他一次一飞生来过。啊，一次都没有来。胡说！你跟杨乃武是邻居，怎么会一次都没有来过呢？明明是胡说八道，没有真功。我说来呀，把他拖下去打。有打来起没？谁不人有诈？谁知4年之中，杨乃武来过3次。乃武一看嘛，哎呀，谁把才不去搞啊？大风大上已经这样，而且还来过3次，个都也听听口了。第一次什么时候？想第一次他心中居人，谁来背口？那么第2次、第3次，现在第2次呢，与侬相夫开明的，想听他怎么开发书店。我人真的好多，对个呀，4年当中是去过3次，包括苦病，这个在正大光明的事情，用不得某某看看的。个别是。那么杨乃武到你家里跟你说过什么话吗？杨乃武想当问他个，把地怎么还有中国语的了？小大来人，想第一次背课与上风在背。他没有娃儿。那么第2次，这第2次嘛，与侬相夫开明，与生梦在吧，也没有娃儿。这第3次，这第3次嘛，娃儿但是有了。说什么话？这个。快说。哪个？说。呀，你不是用不到这个哪个啊？你刚给我是语的，你问我阿姨厨房我是用不那个，你都男人的毛病了，基本上进孩子，但不是我生气，也是不肯教不来，实在不紧张，我也得行气，也是洞口居民，也得不进去了呀。这2句话你经过搞么子啊？不晓得杨乃武啊，那么这个几句话，但是谁也把菜讲出来是2样子，谁也把菜对四面看看，大边上不叫阿有杨乃武啊，施工是雨。可是盖子里的米啦，我无论如何说不出口的。为什么这2句我讲出来，杨乃武功名寻不着呀？个别是。快说。是。大来人，他与侬3夫真的之后，第1世之中思想丰盛，将算岁爱在侬的肩上。像什么样子呢？他是大三哇大三，我杨乃武为师生于你，让你将我为贤妻，你如何不肯将我？
那么杨乃武听了之后怎么样呢？那只见他听了之后不如大怒，他是的大手啊大手，内上府应允我杨乃武一事，非则张须一命欧后，所入的上府身方恐有强我啊！我是的所入上府于是，我否亦否看，只得将内比了。老日是连一句笑话呀！笑话。那之前杨内武听了之后跌退而去，大脸手冲去欲来愤怒，是你三夫身子喊脸么？更是喊脸大步，他是虽如身子喊脸，但是维持不住。我这里把开为其为之用，让你三夫服下，即可为开大开，精神大汉，并其羞辱也。郎中先生良心真好啊！有大来意，我将此月江山丰富下，哪知晓他来后不同，呀，你的机命，请犯够的了。呼咻！呀，那听得给他们整个血水喷得出。哎呀，谢宝才那个是能个对你。我杨内带来不错，你少了一声害我。本来我大志通气美名上下的，现在更加结棍。这第三名我东国叫美妇，都是我一股子三万。不过这一想，谢宝才绝技想不出，各种开工，肯定你干好了鬼。哎，我好恨呐！个别是。那么杨乃武送你之宝是什么东西呢？且开为吉利。药总有药名，叫什么药名 ？No 不知。太糊涂了！幸亏杨乃武是个好人，要不然的话，送你一包砒霜，那就还了。杨乃武请喝，那是你的砒霜是只开着玩吃过。你们丈夫吃的药是谁家店里派的？差人承认，爱人难有破配。照这样看，你们丈夫的身亡跟爱人堂有重大的嫌疑。好吧，我说来啊，把个别师带上，带爱人堂药店主人上堂。好，那么我先把菜倒去，茶你也和里里，但我是来打嘴巴子，嘴巴子了拉马的。等下来，差你来打吧。OK， 多少啊？孩子啊，来，跟你再上堂，都不来要跪再上堂噻。现在这样，我的大胆当上公务门的，当然要那上的啊！见你看的啊！呀，那副一口，哎呀，人当老兵们来了谁送的我？哪里个写出你谁把身？各个先人被逼付出一个来三人，我当初背里吃过两个的故事，你今个为恨在心，你上那更是对我大大不利。那么杨内府对比的紧张这样。你姓什么 ？OK， 外兵来了，区人不改名上不改姓，我的姓啊，不好姓啊，第二姓。什么的？不好姓啊，第二姓。那不高兴了自己姓叫三岁生理三岁第二姓谁？哦哟，姓不姓谁？这我也不高兴了自己姓名字上百条生的，好比得懂。钱报上90年，谁百姓谁我姓谁百姓，这是一家并无分寸，是梦是狗，年轻干嘛不分红？还在全无三点。那本来别的我们不别的看。不必定情况谁办事。来啊，把他送帘子。晓得，畅快啦！你给他送头，把头抬起来。实在挪大不成，不必客气噻。快点，快在店里面带着玩。根本我看带龙队长，那在龙队，我说龙队要看，我得换一代看。雷西东毛起可还厉害。你这是把身啊！哎呦，
张对赤目，头儿阴山，别人不三个共同一介绍。咱来看面孔去好，我儿子虽是单来家大，把人家家兄打光，恨不得我打出2把子屁股。这下打得打不得，为啥？你还是害杨内务有个治国了，还太对不起。钱宝生，今年几岁了？今年看30岁，6月初8日3日，为止不同年3日已经发生的，总用不那个啰嗦的来。你做什么生意？人当衙地。是你开的吗？是你要开的。你要是来开，我是先开。来开分他来，先开不生动；来开保病，先开走了。那还有点多了。我问你，葛小大吃的药是你们店里配的吗？不错，我杨年这是来说的。你跟葛小大有什么仇恨？不是因果，大告家另外没有仇恨，那么怎么葛小大吃了你们店里的药，我死了？我看那药该知道满门之外，啥人搞吃子药么再保对我性命的讲，谁这个吃子药再保对我性命嘛？古代店里530万，讲他没会讲啊。葛小大派药。在你们店里派了几次？2次。第一次3个抽肉，第二次3个抽包，抽肉不问题。粗包是谁派的？是我派的。一共派了几天？2天。第一天就清不问题，第二天有问题。你啥个问题着？葛小大吃了之后，气空流红儿子，明明被你害死了。有啊，来我让得起，他疼你刚刚不对的，一错2天3错，不1天没害，你1天没吃死他了，大概是1天配错，1天不配错，是吗？不对哈，都不然让你让那地里撑起来压关这个李家姓3里，那么称6里分1分，3把上2里称4里分1分，所以1错嘛2天3错，不1天错了1天不错吧？对答对。那么有凭据吗？以3为凭的，拿上来，我先看，再来挂上手好了。身边攞出来听，当然要看啊。当场手不拉来，要再过来一看，你不要3个看抽包门户站，非得是个抽包。杨乃武带各账，这是什么药账？这是看这些人吃药不懂的，那么我杨乃武这次来说个这得出来不这个下不到通的。配了什么药给老看照看你挪要放单位一单嘛，应该不错。看到后头为止站，这主张有谁发生上来还高着。杨内务4岁非实质自家来配为本实带这次上去配了什么东西？给个老要拍了还一看不上去清清爽爽。胡弓1条，杯毛2钱，乳香2钱，白杏3钱。白杏是什么？白杏是披萨与红杏的白杏。红杏吃子嘛3位汉的，白杏吃子是要他来的。这样厉害的东西为什么卖出去？都不然要慢慢吃。你家那地里都整披萨，不冒出去，谁也自个吃不完。我等到没会等到2年没吃喝。
为什么没给杨乃武？因为杨乃武郎中没牙口明理。那么你麻子披上去个呀，一本讲满病，所以麻烦你管。奇怪，方才开声个别时，他说杨乃武初九，送他一包开胃健的药，他们丈夫吃了下去，气空流红而死。现在钱报声说杨乃武初罢去美国披霜，我里想不得，别个里想有啥火的。杨孝廉在衙门里，那么请他上堂问一个清楚。来啊，把钱报声传去带上啊！我就去先看，我的大不起，有请杨孝廉啊，有请杨孝廉杨大哥，你懂那个老当然是个青年上当去，我等你讲讲。这个杨乃武听过谁把这个看过？今日为诈不为真啊！到现在辰光谁不才明白？我到山高里肯定抽痛一气，真心来恨我啊！我好恨啊！我帮忙，我一想就想的是，今在24个子，为了缩水风尘，那么哪弄法？手举定定追。至于了还可以啊，不好把那杨乃武都带过，不你去东乡与正白啊。杨孝廉家子正大，为什么还没有上堂？杨来让你都来要让车子进来快点吧。是，那么想我带子大郎想积极人事吧。少年大米了啊！老公子，后贵是生以后吩咐。杨孝廉真对不起啊，内人一封信还没有写好，小孩子还要拜托您带到北京去。对你妈妈的伟业来听我了，你家公主说是师生于非，此乃公主之妙之意。到底哪位人把你说丑棒面孔用的呢？别打你动讲。杨孝廉，今天请你到堂上来要谈一谈，因为方才本县开审
钱宝生他说你杨小莲初八去美国砒霜，后来开生个别时他说你杨小莲初九送他一包开胃健脾药，他们丈夫吃了之后气空流红而死，这里头不对吧？可能有种种有味。大概我想了去嘛，你们想我把开胃健脾药把它写发出来，那么要紧我们挪错他，挪是把披萨跟我无啥人命不问题的，反正船在兄弟手里。再说咱们是老朋友，难道说这地不帮忙吗？呵呵，放心就是了。哼，对你妈妈也我神经上我不杀人命，你也黑我们了司机可几回的是俺记得啊，老公走。说是隔壁是美妇一爱，此生天的明白。想隔壁是谁保生之开工，乃是空中雷过，海血喷着。我想定于那些上人体谅公报，死为之辈骄锐的开工，存心危害于我。想我与这个虚人，并无杀戮大罪，红口血死。不过我杨内谋并非当当一家平民，内心中一般巨人，但个那是有心大不公之天下，我人即是我，那是公报私人之辈，但个那是叫瓦后不仁，非来之处。公主为王三思而言这得一等的了。万一对了，杨内不是好吃公子啊，没内容的，别努力不公家。在家菩萨，现在我到底说不到了，就朝身上啊，杨小莲，你犯了很重的罪名，还要说什么公报私仇，真是岂有此理！你是我美人性命，有何辩据？有，你跟葛小大看病的时候，问葛比士为什么不肯嫁我？葛比士说有了丈夫不能嫁你。你说你们丈夫死了之后可以嫁我吗？他说丈夫一死终身无靠，嫁您变了。他说了一句笑话，你不应该初八到爱人堂买了砒霜，初九送给葛比士，他们丈夫吃了之后气空流红而死，嫌疑是你，凶手是你，还有什么话说？哼，想此话谁？你可以中一谁，我可以中当日莫云。一定有。何以取得？因为有钱保生证明你去买砒霜。哼，想此话谁？你可以中一谁，我可以中当日莫云。啊，你没有去买砒霜，那么葛小大怎么会死了呢？你一定是凶手。哈哈，爷爷，公主啊，公主，想割舍了一丝之爱，你要将凶水捉拿归案，愤怒这个不相干的人事后道理，真全于此类啊！难道说你不是凶手？那么凶手是谁？快说，马上把他抓到。像这桩爱人，早时生开来，这个凶水倒不曾我这双的，我想早日衙门之中。上古听到大水位的发对，心得到。你是个凶手，来到了衙门里向。哎呀，别我儿子凶手里晓得这家，可是我人家无家仆人亡。哎呀，这个虽然对，说这凶手是谁？那是爱人当小之喜报生。哦，为何后山里嘛启动眼力，喜报生凶手不过帮凶，法水上为一个真凶，是我个小丑法帮。啊，钱宝生凶手，你怎么知道他是凶手呢？像他既然是张身心危害于我。哦，那真对不起啊！让我把钱宝生带到堂上问问清楚。才别恨，我是一般生大大当郎闹啥的，马上别在我是一般生大郎呢，在我是一般生大大当郎公公们那句哈。钱宝生岂有此理？为什么要陷害杨小莲？当然了，我说了欺害杨兰了。那么
杨乃武在旁边，你们当堂对攻。是来你来在看见，这当刚刚看见。我看原来呀，我让你不急呀，看你没喊完，听说你还敢不进去是吧？你为主来当去，当我到底规矩个，带本带理带看带问啊！心想起啊，实在是个雷小人物，谁报杀？我当然别说那么动动的叫，看啊！哼，谁报杀？相公与你乃是同村乡里，是东夷的老教育，与我生罪大恨，你如何要害我去此地步？我看看，对了，为啥要害你？啥要是本我在动头，让我为此动头不特吃饭家伙都有点烦不了。只有想别个的脚趾，快活，不要腾腾拖拖。像对你只有半夜铺地上，要啥的？娘内务啊，你不做新高，你看啥个？你帽子披上那个是画在我对了，不做新高，我当然规矩人了，懒人人了，你说来害我看，不做新高，明明你来帽披上，我不记得还好你来害我。谁报生？你是我当地中鬼卖砒霜，与哪几个人开进我来的？谁我看一个人玩。那么地中的好职业与两个人家就是一张，一个么去登看，我一不知道地方你玩看。哼，对你妈妈实力错卡的。好，谁报生？我气本领。那么我今拿来马牙，我与压这个玩。那么我来马皮上，我会压着狼口耶。我看我本来养鸭子，那是我分到忘记他在我这在补。那么我当认得妈妈家里，装在现在想老高，不高兴啊！既然如此，我再问你，10月14我内人不通，派人哪里要约出谁来配太药？那么这些辰光，隔壁站呢应该不让去玩，你啥子不啊？我那个等我分析的啊！我都告知派2太让我这次来上去不补，两面是子刚刚有胆管。是叫我发了地上给你。你到哪里去了？我想我是特个上面去送客中车过来。说阿姨呀，老公走，想我谁去给买砒霜，他当是在地中，哪里要有着谁来判药？他与不在地中，分明深陷害我。田道生，你陷害杨小莲，听听说是你来开马屁上官。那么杨小莲，赶快认罪吧。老公走，是我扪心自问，后人每个是我砒霜，谁报生啊？谁报生？我与非得一是老交情了，你何可要如此害我？我好恨我看你吧，大风大浪，你进来害阿姨吧，至于可不灵光，来把他带上，我先给他。杨小莲犯了很重罪名，还不认罪，来把他拖下去打，然后让他扑鼻孔当。差人呵呵呀，那不对，你妈妈那个人混他了孩子，我是与公民，你打我是与谁个？谁给同谁？差人不够同谁？再来个呵呵你们为什么不动手？这个未必来呀，原来要与公民不能打的。公民有什么稀奇？与行其事开想我生意还闯用功渐多，你上定名气，谁给拿我？谁给动谁？差一干不够动谁？呵呵，那么至于龙家，当不好当，生不好生，那北方人那也和我为己说。